继续来看这件是有人讲泄露到确诊个案的客家甲行踪。台湾18例确诊的个案当中，其中一件是一家口仔4个人到意大利去游览，伫香港转机，结果一家口仔4个人拢去挖到这个武汉的肺炎。有网友甲因的行踪、甲因所住的社区全部共公布。这警方调查结果，原来泄露资料的竟然是台北市一间派出所的副所长。这项代志大条咯，除了互挽掉副所长主管的职务，阁来记一支的大告，嘛互用泄密罪、违反告诉法、甲传染病防治法以上法办。去意大利游览，却去治疗武汉肺炎，一家伙4个人身份受到保护。想要到初九开始，网络流传确诊甲疑似确诊病患的行踪。警方调查发现，讲盗窃个人资料的是台北市内湖分局一个姓廖的副所长。本分局呢，业依刑法第132条及个人资料保护法第41条呢，移送台湾士林地方检察署侦办。另外呢，有关违反传染病防治法的部分呢，亦同时呢，函请呢台北市政府卫生局呢来依法采罚。差不多50岁，这个姓廖副所长做警察已经25年啊。伊承认讲，将报告翕相了后，透过手机啊传互一个姓林的朋友，本来是想要提醒讲要注意这个所在有确诊的病患，想不到这姓林朋友佫传互别人。调查报告对网络安尼传来传去，姓廖副所长唔拿移送法办，也将面临行政处分。也召开了好机会呢，将廖元记一大过及调地处分，静候调查。关键盗窃个人资料可能造成恐慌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官陈时中赶紧出面讲话。大家来想看看啊，当这样的社会的对立跟隔离者跟相关的确诊者形成一种对立的时候，那会形成什么情形？就很多人不敢被隔离，反而被社会这样的氛围逼着要变成害人害己。那这样的社会的氛围里面，会对我们的防疫的工作造成很大的伤害。但市长嘛提醒讲，疫情威胁真严重，有真侪未知的情形，做利人利己的代志需要互相斗相共，社会气氛嘛真要紧，希望讲大家共同配合。